下面呢，我们学习少林伏魔棍。这个少林武术啊，它这个棍术在整个少林功夫中占有很相当重的比重。因为我们出家人呢，有时候出门携带其他带人、带脚、带狗、带翅的兵器，不太方便。 而这一根棍呢，我们出门携带着比较方便，又可以作为挑担之用，也可以用来作为这个拄杖之用。在这个长途跋涉比较劳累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用它来作为拐杖。大家都知道，少林寺它因为是以棍术名扬天下，当然。 他的这个棍法套路也很多，其中有少林扫火棍、少林风魔棍、少林银手棍、少林金大罗网棍等等。现在我先把这个少林风魔棍为大家先介绍出来。那么这个风魔棍呢，它就是少林寺历代僧人经过。 常年累月的经验积累，而形成了一个独特的棍法。所谓风魔，这个棍法练起来疯疯癫癫，如风似沙一般。它练起来，直东打西，直左直左打右，忽前忽后。其中有这个。 下面我们进行少林风魔棍演练和讲解。为了方便大家学习，我们把少林风魔棍分为四段进行演练。现在，我先把第一段为大家完整的演练一遍。 下面我们进行单个演练和讲解，由于开始，现在自然站立之势变为七掌运气。首先，左手由腿桌外侧向外，在向上七掌收起，同时右手持棍立起来。 握棍放在自己的右腰间，拇平视前方。
们一块来着，西张举起。好，我们着前面动作，走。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虚步推棍，由现在合掌当胸站立姿势变为右脚稍向上跨一步，紧接着再上左步落下来蹲位，左虚步同时棍向前方推，目平视前方。好，我们一块来着虚步推棍。好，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，走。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左夹棍，步行不动，唯有右手持棍向左方滑落下来，放在自己的左肩膀外侧，目平视左前方。好，我们一块来着左夹棍。好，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转身背棍，由现在左虚步姿势变为身向右转身，同时右步向后跨一步，右手握棍在自己头顶前上方绕一周，落下来呈弓步背棍射箭姿势。好，我们一块来着弓步背棍。好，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提膝夹棍，由现在的弓步背棍姿势变为右脚向左跨一步，同时棍随身正方向绕一周，提左膝夹棍在自己的腿左侧，目平视左前方。好，我们一块来着提膝夹棍。好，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，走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右脚点棍，由现在的紧急肚里夹棍姿势变为左脚落下来，同时棍绳向右方接打，再紧接着下一个动作，右步向后倒步，同时棍绳放回来向左方接打，右脚击棍。好，我们来做侧面动作，走。好，我们继续进行下一个动作，五花压棍，由现在的倒步点棍姿势变为转身向右，同时棍在自己身左再向右五花，同时右腿做一个过度弹腿动作落下来，变成马步向下压棍，目平视棍根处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转身五花压棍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着侧面动作，走。Thank you.
下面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霸王翘式。用现在马步姿势变位，右脚不动，左脚翘起来，呈紧紧肚里，同时棍由下向上翘起来，拇平直，棍勺已圆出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霸王翘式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侧面动作。下一个动作，弓步压棍，由现在紧急肚里姿势变为左脚落下来，同时棍根先绕前方绕打，从左踩绕一周，再上右步，同时在身前又绕一周，击向右前方，撑右弓步，拇是棍上与圆处。我们一起来做弓步压棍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霸王撂炮。由现在由弓步压棍姿势变为棍上由下向右方绕一周，再接着转身向左方绕一周，棍根向上方翘起，做撂炮状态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霸王撂炮，走。我们来做侧面动作，走。好，我们继续进行下一个动作，霸王跳式。左脚落下来，呈高弓步，同时棍在自己身前右由下向上跳起来，拇平直，棍勺已圆出。好，我们一块来做霸王跳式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霸王跳式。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仙人划船。由现在高弓步跳式状态变为右脚先动，棍根随着右脚动，由前向后倒划船，一次接着第二步倒步，再倒步，在自己身前向右向后方划，二次做回头望月。我们一块来做仙人划船，走。好，我们来做侧面动作，走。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倒步压棍。由现在回头望月姿势变为右脚向后倒一步，同时用棍根向左前方压击打，拇指棍根已圆出。我们一块来做倒步压棍，走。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左翻身右瀑布劈棍。由现在的左弓步压棍变为先动棍背棍，由身体左踩背过来，同时左脚向后落到，这个时候右脚翘起来落下来，呈右瀑布甩棍，拇平直，棍上已圆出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瀑布甩棍，走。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，走。
下一个动作，弓步背跪，又先来的又瀑布，变为起身，撑，做弓步，同时右手握棍，用自己身体肩由右向左横扫，放在自己的肩膀上，目平视左前方。好，我们一块来做，弓步背跪，走。好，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，走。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罗汉背抬，由现在的弓步背跪变为伸向右，转身一周，同时右手握棍在自己身前绕一周，落下来，右脚着地，左脚抬起来，左手放掌在自己的左膝盖前上方，目平视左前方。好，我们来做罗汉背抬。好，我们来做侧面动作，走。下面进行下一个动作，旋风脚做盘扫，由现在紧你肚的姿势变为左脚落地，接着打右旋风脚向左旋转，落下来做盘，两脚原地不动，拧棍在自己身前由右向左扫一周，落下来，目视棍上一圆处。我们一起来做旋风脚做盘扫。好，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，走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组动作，下肢着陆演练和讲解。下肢着陆这动作比较多，但是是一个动作名称。首先，身向右转，棍由右向左击打，抬左步向右，落下来右步向前，再翻身，左倒步，右上步，向左打，再接着扫棍，左擦步，右上步，左上步，点棍，接着下肢着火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着，下肢着火，走。好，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，走。下面进行下一个动作，蛟龙出水，由现在下肢点棍姿势变为首先向上压，再接着翻回来跳，把桌布拉回来，目平视棍手一圆处，蛟龙出水，走。
们来着，前面动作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牢笼伸腰，由先来的紧急独立姿势变为棍勺，由下向上翘起，同时左脚落下来，向左转身一周伸出去。好，我们一块来着，牢笼伸腰，走。好，好，我们一起来着，侧面动作，走。下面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左右马步横扫。首先先着左马步，一右马步，二横扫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着马步横扫，一二。我们一起来着马步横扫，走。下一个动作，步花翻身瀑布改棍，身向左前方走，同时棍在自己左方绕一周，右方绕一周，左方右绕一周，同时这个时候背棍过来，身向左转一周，跳踢棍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着，走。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，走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背后接棍，翻身下劈，走，接棍，转身，再自己伸左，之后再右绕一周，同时跳起来腾空，向下劈剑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着，背后接棍，翻身下劈，走。大家再看一下侧面动作，走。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回身劈棍，由现在蹲步前劈之势变为猛然向后劈打，同时翘起来，右脚向前伸，头向后看。我们一起来着，回身劈棍，走。我们一起来着，侧面动作，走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运顶垫步，左弓步背棍，由现在回身劈棍之势变为右脚正脚，同时棍在自己头前绕一周，撑
做工部，北关寨之积累做肩膀上，母平时做前方。好，我们一起来说，任脚工部北关走。好，我们来做一下侧面动作，走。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右转身倒步背跪，由现在的左弓步只是变为左脚向右方跨一步，同时右脚向后拉一步，滚由右向左在头顶前方绕一周，同时左脚再向后倒一步，呈青龙探海之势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右转身倒步背跪走。我们做一下侧面动作走。下面进行下一个动作，肩部绕身无法跨桌步，右左向右再上右步，滚在自己身后绕一周，再绕一周，同时向左转，左手接棍，在自己身前正前方绕一周，放在自己的背后绕一周，右手接棍向前推出，肩部绕身无法走。我们做一下肩部绕身无法侧面动作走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收拾还原，右脚同志摆破，左脚向左方原地垫一步跨步，同时右脚向上上，左手由左踩向前向上方落下来，合掌当胸，母平视前方，调理自己的气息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，收拾还原，走。好，我们来做侧面动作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自然式。自然式也就是在整个套路练习结束之后，恢复自己的体源之后，成为自然站立，棍放下来，手也放在自己的大腿外侧，母平视前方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练自然式恢复还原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自然式恢复还原。有
Thank you.